达到开悟的状态 Enlightenment 是一个高度进化和极为稀有的意识境界。虽然对于如何准确地达到开悟的过程和方法没有一致的共识，但以下是一些通常被认为是助于达到开悟的实践和原则。自我觉察与内省。开悟的过程始于对自己的觉察和内省，通过反思和深入思考，个体可以逐渐认识到自己的思维模式、信念、情绪和行为模式。通过观察自己的内心和思想，个体可以逐渐超越自我的局限。冥想与正念。冥想和正念实践被广泛认为是实现开悟的有效工具。通过冥想，个体可以培养专注和超越思维的能力，使心灵达到平静和宁静。正念则是意识的观察和接纳当前的经验，而不加以判断和执着。自我放下与超越。开悟涉及超越个人自我的概念和身份，个体需要学会放下对自我和身份的执着，超越自我的欲望和追求。这包括超越个人的欲望、偏见和需求，以更大的普遍意识融入到整体存在中。爱与慈悲。开悟的状态与无条件的爱和慈悲相联系。个体需要培养对自己、他人和整个世界的爱和关怀，超越个体利益和分离感。通过培养爱和慈悲的心态，个体可以超越个体意识，体验到更高的存在意识。寻求智慧与真理。开悟是对智慧和真理的追求，个体需要寻求知识、理解和深入思考，探索生命和宇宙的本质。通过对智慧的追求，个体可以超越有限的个人视角，与更广阔的普遍意识相融合。值得强调的是，开悟是一个个体化的过程，每个人的实践和体验都可能不同，而且开悟的过程并非线性或可预测的，可能需要长时间的修行和内心的转变。最重要的是，开悟是一种非凡的心灵状态，难以用语言完全描述，最好通过实践和体验来探索和理解。自我觉察与内省是一种深入了解自己内心和思想的过程。通过自我觉察和内省，个体可以增强对自己的了解，认识到自己的思维模式、信念、情绪和行为模式。以下是一些详细描述关于如何进行自我觉察与内省的方法和原则。安静的环境。找到一个安静、舒适的环境，使自己能够集中注意力和专注于内省的过程。消除干扰，可能选择一个安静的房间或户外的宁静场所。冥想。冥想是一种有助于自我觉察和内省的实践。找一个舒适的姿势，闭上眼睛，专注于呼吸，观察自己的思维，不加判断地让它们流动，并尝试觉察自己的情绪和感受。日记写作，将自己的思想、情绪和经验记录下来，是一种有益的自我觉察工具。每天花一些时间写日记，记录你的内心感受、想法和观察到的模式。回顾你的日记，寻找模式和趋势。反思。在日常生活中，找时间反思自己的行为和反应。在特定的事件或交互中，问自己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反应，是什么触发了你的情绪，有什么信念或价值观在起作用。倾听内心。培养倾听内心的能力，在生活中创造一些安静的时刻，不断关注内心的声音和直觉，学会与自己对话，探索自己的内在需求和渴望，接纳和非判断。在自我觉察和内省的过程中，尽量采取接纳和非判断的态度，不要对自己的想法、
情绪或经验进行评价或批判，接纳自己的内在体验，并试图从中学习和成长。寻求反馈，与亲近的人交流并寻求他们的反馈和观察，他们可能提供新的视角和观点，帮助你更好地认识自己的盲点和模式。持续学习与成长，自我觉察和内省是一个持续的过程。保持好奇心和求知欲，通过阅读、学习和参与心理成长的实践，不断深化对自己的理解。自我觉察与内省是一项深入而持续的工作，需要耐心和坚持。通过这个过程，你可以逐渐发现自己的潜在模式和信念，从而更好地了解自己，并有机会进行个人成长和变革。冥想和正念是两种有助于实现自我觉察和内省的实践方法，它们可以帮助个体培养专注力和超越思维的能力，从而深入体验当前的内心状态和外在环境。下面是对冥想和正念的详细描述。冥想是一种通过专注和内省来培养内心平静和清晰意识的实践。以下是一般的冥想指导步骤：寻找一个安静和舒适的地方，坐下或躺下，保持身体放松但保持警觉。闭上眼睛，开始专注于呼吸，注意每次呼吸的感觉，感受气息进出体内的流动。当思绪开始漫游时，不加判断地观察它们，并轻柔地将注意力回到呼吸上，逐渐将注意力扩展到身体其他部位的感觉，如觉察身体的重量、姿势、触感等。在冥想过程中，尽量保持专注和平静，接纳和观察内在的思绪、情绪和感受，而不加以评判。冥想的目标是培养内心的平静和觉知，使个体能够超越思维的噪音，观察内心的本质和真实性。它可以帮助个体更好地了解自己的思维模式、情绪和感受，并促进内心的平衡和放松。正念是一种有意识的观察和接纳当前经验的实践，它是以非判断和接纳的态度来觉察和体验当前的情绪、感受、思绪和外在环境。以下是一些正念的实践方法：把注意力集中在当前的经验上，无论是内在的感受还是外部的感觉，观察思维的流动，而不加以判断或执着。将注意力从思维的内容转移到思维的过程，觉察身体的感觉和触觉，如觉察身体的接触、温度、紧张或放松等。接纳情绪的出现，而不是试图抑制或改变它们。观察情绪的体验，体察它们的起伏和变化。注意周围环境的感知，如觉察声音、气味、光线等。正念的目标是培养对当前经验的觉知和接纳，而不是被过去或未来的思维所困扰。通过正念，个体可以更深入地体验和了解当前的内在和外在现实，并培养更加平和和觉知的心态。无论是冥想还是正念，它们都需要持续的练习和耐心。通过这些实践方法，个体可以逐渐培养自我觉察和内省的能力，提高对内在世界的洞察力，并促进个人的成长和发展。自我放下与超越是一种心态和实践，旨在超越个人自我和限制，融入更广阔的存在和意识之中。以下是对自我放下与超越的详细描述。认识自我。首先，认识自我是理解自我放下与超越的关键，这涉及对自己的思维、情绪和行为模式进行深入观察和分析。通过自我觉察和内省，
了解个体是如何与自己的身份、角色、期望和信念相连的。接纳自我。接纳自我是自我放下与超越的起点，这意味着接受自己的全部，包括优点、缺点、情绪和经历，而非判断和否定自己。个体学会接纳自己的矛盾和不完美之处，放下自我执着。自我放下是指放下对自我形象、需求、欲望和控制的执着。个体学会观察和释放那些固着于个人认同和自我利益的执着，这包括对成见、固定观念、自我评价和期望的放下，感知更广阔的存在。超越个人自我意味着感知更广阔的存在和意识。个体开始开放心灵，感受更大的整体性和连通性，这包括与他人、自然界和宇宙的连接感，以及对更高层次的智慧和意识的开放。修行与奉献。自我放下与超越也涉及个体投身于修行和奉献的实践。通过修炼正念、慈悲、善行和无私的行为，个体可以超越个人利益，服务于更大的整体，并体验到奉献的喜悦和内在的满足、平和与内在安定。当个体能够超越个人自我并融入更广阔的存在时，他们通常会经历内在的平和和安定。他们不再受困于自我中心的焦虑和执着，而是体验到更深层次的宁静和安宁。自我放下与超越是一个长期而持续的过程，需要不断的实践和觉察。通过逐步放下个人执着和固有观念，个体可以开启一种更宽广和有意义的存在方式，并体验到超越个人自我的深刻意义和内在的自由。爱与慈悲是一种包容、关怀和无条件给予的心态和实践，它们涉及对自己和他人的深刻理解、尊重和关爱。以下是对爱与慈悲的详细描述。自我爱与自我慈悲。爱与慈悲的实践始于对自己的爱和慈悲，这意味着接纳自己的全部，包括优点、缺点、过去的错误和痛苦。个体学会对自己保持宽容、理解和温柔，无论是在身体、情绪还是心灵层面。接纳他人。爱与慈悲的核心是接纳他人，无论他们是谁，他们的背景如何，或者他们的行为如何。个体学会以非判断和尊重的态度看待他人，体验到共同的人性和人类的联系。倾听与共情。爱与慈悲涉及倾听和共情他人的需求、痛苦和欢乐。个体学会以关注和同理心的态度倾听他人的故事和体验，提供支持和安慰，而不是以解决问题为目标。善行和无私。爱与慈悲通过善行和无私的行为来体现。个体积极行善，帮助他人，关心社会和环境问题。他们以无私的心态付出，而不是出于个人利益或回报的考虑。和解和宽恕。爱与慈悲还涉及和解和宽恕的实践。个体学会释放对他人的怨恨、愤怒和仇恨，从而实现心灵的解脱和内心的和平。他们理解到宽恕是一种解放自己的力量，有助于建立积极和谐的关系、全球和平与社会正义。爱与慈悲的实践超越个人层面，涉及到追求全球和平和社会正义。个体关注并努力为创建一个更公正、平等和和平的社会做出贡献，关注他人的痛苦，并努力为解决社会问题和促进人类福祉做出积极的努力。爱与慈悲是一个无止境的实践，需要不断的培养和修炼。通过实践爱与慈悲，
个体可以培养心灵的宽广和善良，建立更有意义和充实的人际关系，并为创造一个更美好的世界做出贡献。寻求智慧与真理是一种探索和追求深刻的理解和内在洞察的心态和实践，它涉及对知识、智慧和真理的追求，以增长个体的意识和觉知。以下是对寻求智慧与真理的详细描述。渴望知识。寻求智慧与真理的实践始于对知识的渴望。个体对世界和人类的问题充满好奇，并积极追求学习和研究不同领域的知识。他们愿意持续不断地扩大自己的视野和理解，提问和探索。个体通过提问和不断的探索来寻求智慧与真理。他们不满足于表面的答案，而是深入追问问题的根源和本质。他们勇于挑战传统观念和权威，并保持怀疑和批判性思维。内省与反思。寻求智慧与真理的过程也涉及内省和反思。个体审视自己的思想、情感和行为，并探索内在世界的深度。他们寻求自我觉察和内省的机会，以了解自己的动机、信念和价值观。整合和综合。个体努力将不同领域的知识和观点整合起来，以获得更全面和综合的理解。他们寻找不同观点之间的共通之处，并将其融合为更高层次的智慧。这包括对科学、哲学、宗教和文化等领域的综合思考、直觉和洞察力。随着寻求智慧与真理的深入，个体培养了更强的直觉和洞察力。他们能够超越表面现象，捕捉到更深层次的真相和本质。通过直觉和洞察力，他们能够获得更全面和细致的理解真实自我和生活意义。寻求智慧与真理的实践还涉及寻找真实自我和生活意义的探索。个体思考人生的目的和意义，追求内心的满足和对世界的有意义的贡献。他们寻找与自己的核心价值观相符的生活方式，并积极追求个人成长和自我实现。寻求智慧与真理是一个深刻而终身的实践。通过不断地追求知识、提问和探索、内省与反思，个体可以逐渐获得更高层次的智慧和理解，从而丰富自己的人生经验，并影响他人和社会的发展。